嘿，我的小伙伴，欢迎回到我们的频道。最近有没有听说，强尼·戴普和他前妻安博·赫德之间正在进行一场重大的审判？戴普起诉赫德诽谤他的人格，起因是赫德在《华盛顿邮报》上写的一篇文章。赫德声称他是代表家暴的公众人物，这篇文章和他们所发表的声明都提到了他和戴普的婚姻，虽然没有直接提及戴普的名字。在这次审判中，我们看到的证据表明，安博·赫德可能要为虐待和家庭暴力负责，而不是像他声称的那样是个受害者。自2006年美国反性骚扰运动开始以来，主要是女性经营、代表和标志的。每当提到家庭暴力或虐待问题时，我们作为一个社会通常倾向于支持女性一方，我们常常忘记，男人也可能成为虐待和家庭暴力的受害者。让我们再说一遍，男人也可能成为虐待和家庭暴力的受害者。就是这样，这支影片就来说说对任何类型的虐待或家庭暴力的男性受害者的4种常见误解。误解1：统计数据显示，遭受虐待和家庭暴力的女性受害者多于男性受害者。根据研究人员在2011年的一项研究发现，报告的家庭暴力案件中，男性受害者大约占了 11.5%。 注意这一关键字，报告的。他们还发现了虐待未被报告的2个常见原因，以及为什么这一数字如此之低。一是由于男性想要隐瞒这一事实，这可能是因为羞于承认它的发生，或者更常见的是，他们可能害怕报告后会被报复。男性不报告被虐待的另一个原因，可能是他们觉得受伤或被伤害不足以让他们报告。2012年的另一项研究发现，一些男性不报案，因为他们认为警察不会认真对待他们，也不会采取任何措施。但没有被报告，并不意味着它没有发生。了解虐待的迹象是很重要的，尤其是在许多案件没有被报告的情况下。可以参考我们那支6个是被虐待了不是犯错的迹象的影片。误解2：不能承受就不是真正的男人。让我们搞清楚，没有人，无论是什么性别，应该是能够承受虐待的。没有哪个人应该受到任何形式的虐待或不尊重。当一个人经历虐待事件时，产生的情绪会从羞愧发展到恐惧，从悲伤升级到愤怒，以及介于两者之间的各种情绪。这些都是我们作为人类的情感，不仅仅是针对男性或女性独有的情感。当我们作为一个社会谴责男性的这些情绪时，还怎么能让受虐待的男人们站出来，透露他们自己有这些感觉或经历了虐待事件？误解3：他不是无缘无故来找你茬的。首先，这句话使男人成为家庭暴力的受害者。当他们遭受错误的对待时，他们是有过错的人，这说明肯定是他做了什么，才导致了对方虐待他们的。如果是男方造成的，他就不可能是受害者。其次，这种刻板印象暗示，如果有人做了足够糟糕的事情，就有理由以身体被虐待作为回应，就像我们告诉幼儿园小朋友的那样，除非得到同意，否则别动手。在冲突中，任何一方都不应该使用暴力。误区4：如果他不在你身上留下痕迹，就不算虐待。我们把最可怕的放在最后。有些人认为，所有的虐待都涉及某种类型的身体行为。有些人甚至会进一步表示，只要没有留下印记、淤伤、割伤或伤口，任何身体行为都是可以的。这是完全错误的。虐待可以有多种形式，可以是身体上的、性的、情感上的、语言上的，或精神上的。是的，它可以是扇耳光，或向某人扔玻璃瓶，也可以是煤气灯操纵他们，说他们没做的事情发生了，让他们怀疑自己。这可能是对伴侣说一些贬损的话，来打压他们的自尊。虐待也许不会留下看得见的痕迹，但它会永远在人的思想和心灵上留下印记。虐待和家庭暴力并不仅适用于某一性别或一方。如果你或一个你爱的人认为自己处于一段虐待的关系中，告诉他们寻求帮助，或向一个值得信任的心理健康专家求助，会有人相信你，倾听你，
请把这支重要的影片分享给更多小伙伴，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这样无论什么时候我们发布新影片，您都能收到通知。参考文献在资讯栏，感谢收看，多多保重，下支影片不见不散。